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娱乐公道堂，我是公道哥。今天我们来聊聊近期非常火爆的古装剧《永夜星河》，它的剧情正让无数粉丝激动万分，甚至掀起一波泪海。这部剧不仅剧情紧凑，人物情感深刻，还似乎隐藏着不为人知的内幕，让人不禁要问：这场戏究竟谁在操纵着所有角色的命运？永夜星河近期播出之后，虞书欣和丁禹兮的表现可谓让人眼前一亮。尤其在剧情高潮的时候，虞书欣扮演的林妙妙为了救回丁禹兮饰演的木生，不惜冒着生命危险跟水妖对抗，剧情张力十足，堪称催泪之作。这部剧跟赵露思和刘宇宁主演的《珠帘玉幕》一同播出，二者收视竞争激烈，但永夜星河在最近的剧情播出之后，成功反超对手，甚至打破了近期的收视纪录。故事情节进一步发展，情感渐入高潮。第7集中，林妙妙被水妖抓走之后，木生急忙赶去营救，重伤的他为了救林妙妙和杨姐木瑶，希望牺牲自己，把练功的血液留给他们，但林妙妙却撕掉符咒，坚持要他活下来。这段情节演绎的真挚而充满张力，尤其是当林妙妙一次努力解开发带，不惜反复吐血昏迷时，她对木生的深情让观众感同身受。很多网友纷纷表示，虞书欣的表现层次分明，将角色从恐惧到绝望的情绪全息得淋漓尽致。而丁禹兮也在这场戏当中充分展现了角色内心的挣扎。像永夜星河这样的虐恋题材，最近已经成为市场的趋势，不少剧集纷纷采用虐而不弃的情感铺垫，进一步激发了观众情感共鸣。同类型的剧集，比如《珠帘玉幕》，也在虐恋氛围中找到跟观众的共鸣点，甚至形成了虐恋情深的固定受众群体。这些剧情的成功，其实也反映了当代观众对情感深度和人物复杂性的需求的日益增长。放眼历史，这类充满爱恨情仇的剧集并不陌生。回顾经典剧《还珠格格》《情深深雨蒙蒙》，这些剧中也包含着大量的戏剧冲突和情感纠葛，让角色经历重重磨难之后得到成长。这些历史成功的剧集证明了虐恋情节的普遍吸引力，并为当代剧集提供了参考的模板。国外的影视作品当中也有很多成功的虐恋题材，例如韩国的《爱的迫降》和孤单又灿烂的神医鬼怪。这些作品在情感张力的处理上有独特之道，尤其是韩剧在角色情感变化和剧情设计上面有着非常细腻的手法。相比之下，永夜星河在吸收了这些特点之后，更加强了它内地的风格，让剧情更符合中国观众的口味。永夜星河能够如此受到关注，不仅因为剧情戏份扣人心弦，还因为观众喜爱透过剧情反映现代生活当中的人性光辉或者阴暗面，对爱的执着，对自我身份的认同，无不揭示出深层次的情感。让观众得以从角色身上吸取力量。虞书欣和丁禹兮的角色成就了彼此的突破。虞书欣在这场戏当中表现出深情，让观众对她的演技刮目相看，而虞书欣也透过角色的挣扎跟自我的救赎，获得了心理层面的成长，让这对 CP 更加的生动自信。剧中的林妙妙和木生之间的情感和利益纠葛，让整个故事充满了张力。他们之间的情感既是爱，也是相互救赎的诚意。这样的情感设计不仅增加了剧情的深度，也让观众在紧张之余有些许轻松的幽默的放松，充分体现了两人的角色的丰富内涵。虽然剧情虐心，但剧中的情节也有不少轻松的瞬间，尤其是林妙妙不顾一切的解开发带的搞笑场面，让观众忍俊不禁。情节之余还能有轻松的笑点。永夜星河作为一部古装虐恋剧，不仅赢得了粉丝们的喜爱，也在一定程度上反映了当代人对于爱情当中义无反顾的追求。这样的作品让人们在体现情感张力的同时，也看到了现在社会当中对真爱的渴望。
对于娱乐圈来说，这也是一种充满智慧的创新。对于永夜星河的主角们，或许可以加入一些轻松愉快的情节，以平衡恋恋情感当中的沉重感，让角色有更多成长的空间。也希望未来的剧集能够去探讨爱情当中的勇气和信任。最后，我们用一首古诗来总结今天的故事：君心似铁，情深厚，渺渺欧雪尽金情，邀云未散花吐血，星河如梦续心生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期待你们的看法，记得在下方留下你们的观点，点赞、订阅并加入我们的会员频道，还有不要忘记支持我们娱乐公道堂，点击视频下方的感谢按钮来支持我们。我们下次再见，会带来更多精彩的内容。虞书欣在这场戏当中表现出深情，让观众对他的演技刮目相看，而虞书欣也透过角色的挣扎跟自我的救赎，获得了心理层面的成长，让这对 CP 更加的生动自信。剧中的林妙妙和木生之间的情感和利益纠葛，让整个故事充满了张力。他们之间的情感既是爱，也是相互救赎的诚意。这样的情感设计不仅增加了剧情的深度，也让观众在紧张之余有些许轻松的幽默的放松，充分体现了两人的角色的丰富内涵。虽然剧情虐心，但剧中的情节也有不少轻松的瞬间，尤其是林妙妙不顾一切的解开发带的搞笑场面，让观众忍俊不禁。情节之余还能有轻松的笑点。永夜星河作为一部古装虐恋剧，不仅赢得了粉丝们的喜爱，也在一定程度上反映了当代人对于爱情当中义无反顾的追求。这样的作品让人们在体现情感张力的同时，也看到了现在社会当中对真爱的渴望。对于娱乐圈来说，这也是一种充满智慧的创新。对于永夜星河的主角们，或许可以加入一些轻松愉快的情节，以平衡恋恋情感当中的沉重感，让角色有更多成长的空间。也希望未来的剧集能够去探讨爱情当中的勇气和信任。最后，我们用一首古诗来总结今天的故事：君心似铁，情深厚，渺渺欧雪尽金情，邀云未散花吐血，星河如梦续心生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期待你们的看法，记得在下方留下你们的观点，点赞、订阅并加入我们的会员频道，还有不要忘记支持我们娱乐公道堂，点击视频下方的感谢按钮来支持我们。我们下次再见，会带来更多精彩的内容。